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学电脑点滴成海。今天给各位粉丝和小伙伴们分享第267期视频。按键盘就有声音音效吗？开启和关闭键盘音效的简单2种方法。如视频这样，敲打键盘输入字符时，都有输入的音效提示，因人而异。有的人喜欢打开这个键盘输入音效提示，来防止输入时误输入的好处。有的人喜欢静静的键盘输入，效果就好，系统默认就是静音输入效果。但有时候误操作后，开启了键盘输入音效怎么办呢？今天给粉丝们分享简单的2种开启和关闭键盘音效的方法。方法1：按住小键盘的开关切换键 Number Lock 键不放，等待5秒后，会自动打开切换键弹框。再点击在轻松使用键盘设置中禁用此键盘快捷方式标签，来打开进入轻松使用界面窗口，再按 Caps Lock、Number Lock 或 Scroll Lock 时播放声音。笔的开启和关闭就可以开启音效和关闭音效了。忽略短暂或重复的基键，并更改键盘重复速率也是一样的。开启后，键盘输入音效开启；关闭后，键盘输入音效关闭，无声音音效了。方法2：直接按快捷键 Win 加 U 键。快速打开轻松使用界面窗口后，再点击键盘图标标签，就可以进入键盘音效开关设置了。设置方法和方法1中设置的方法是一样的，这里就不再反复介绍了。你也可以按 Win 加按，在打开的 Windows 设置界面中找到轻松使用图标进入也是一样的。好的，分享到这里了，来交个朋友记得点下关注，来学习更多电脑知识，谢谢。